在最后合唱流星雨的时候压力挺大，是头一次接触，记词儿困难点。要你相信我的爱，我的爱，你的爱，只肯要你相信我的爱，要你相信我的爱，要你相信我的爱。恨了就是，我恨了，我要记住，记住，要你相信我的爱。有人开玩笑说，卓哥你是要唱流星雨，感觉要带一把刀是吧？你有了我，再也不会迷路方向。对，这个我觉得对我来讲确实极难的。跟着我走。我们平常练的人，像武术、京剧都练眼神，一转啪，一啪，都要练这个最后盯住的那一点。别把大家给带歪了，柔一点，柔一点。所以一直一直重复练。走，你都敢走？这个确实是尽了自己最大的努力了吧。